刚刚带来的《天国之岛》，那接下来呢，我们要为大家带来的是《Tonga Trigger to Dream》。这首是以纽西兰毛利文化所作。Tonga 是指毛利的宝的称号。毛利人与他们的土地有着强烈的精神联系，认为土地、土壤、汗水都是宝物。这也是本次音乐会表定的最后一首曲目了。那希望大家好好欣赏。